能盘个80年代的发型去迪士尼玩一天？你让我去这么快乐的地方丢人啊？不丢了，你脸皮厚。我也想当公主啊。整呗，我打就一个成本到迪士尼了，到处都是小公主，我都不想跟你待在一起。等等，你离我远点，离我远点。等等，刚子，敢动我，刚子！别喊，啊，我走还没来，帮你拍了。丢人得一起丢。这个好玩。那挑战没说非得玩这个吧？你害怕、啊？我会怕，我这发型不能玩、啊。来都来了，你别跑，不得感受一下？别跑，我不去，这玩意儿没有安全带呀。放心，安全的很。哪儿都得玩这玩意儿啊！玩这么多次你还怕呢？害怕，不存在。下来你就嘴硬了。咱俩买个雨衣吧。你家东西都没多少水。你不买我买。他都智商税傻才买的，全都穿雨衣了，除了他，谁是傻子？我的发型本来就丑，更丑了。你别哭了，自己洗个头吧。咱洗洗发水都没有，我带了呀，就怕你顶不住这个发型，早给你准备好了。